这个把它拿掉啊，这把它拔出来，拔出来，然后这个贴上去，贴上去，你这边呢？看哪个地方有刮擦，比如说这个地方刮擦了，看这里啊，我把它剪掉，这里有刮擦的，这里把它剪掉，然后实际没有刮擦了，对不对？没有声音了，再把它放上去，放上去，好，开始。尖的螺丝在上面。尖的螺丝在上面。好了吗？中间位置固定好，然后在上面上下。